弼马温到底是个多大的官？我们都知道，孙悟空大闹天宫的导火索，就是因为玉帝封了个小小的弼马温给他，气得孙悟空喉炎大怒，甚至这个官衔成了孙悟空一生的耻辱。可对照原著和历史后，你会发现，弼马温不仅不是个小官，反而是个掌握实权的大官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官位的由来。当年玉帝想招安孙悟空，问武曲星君天庭有何职位空缺？陛下，朝中各房各处都无空缺，只有御马监缺一个正堂管事。由此可见，御马监至少也是天庭一个中央直属部门，弼马温则是该部门的正职长官。再来看看部门的内部建制情况，整个御马监拥有完备的建制体系，有监丞、监副、典部、吏室大小官员等十员，平时喂马杂草洗马都是吏室负责，就连监副典部等人都很少下基层。监丞平日里也只是坐在办公室督办工作，所以作为一把手的孙悟空就更不需要养马了。而且御马监掌管着天庭所有的马匹，众所周知，古代的马匹是非常重要的，不仅要用来打仗作战，就连日常出行也是必不可少的。所以孙悟空在上任时，五星军之首的穆德星君专门陪同前往，可见御马监是多么重要，妥妥的天庭实权部门。可为什么御马监的属官都说弼马温官小呢？要知道，天庭里的职位一般都很固定，神仙的寿命还长，除非有像天蓬元帅那样犯了大错被贬下界，才会腾出空缺。所以御马监的这些属官和众多仙官一样，在自己的职位上不知道干了多少万年，好不容易熬到一个职位的空缺，却没想到上面空降了一个干部，还是个猴子。大家可以想象这些人有多郁闷了吧。于是属官们就联手骗了孙悟空，激怒孙悟空弃官而去后，部门就可以实现内部晋升了，副职升正职，典部升监副，这样好多人都可以升官了。所以说，在人心难测的职场，孙悟空的修行还差得远呢。